继续要来讲鱼虎，这种红讲是水中刺客，来自东南亚的外来种。细尾时阵，因为体色艳丽，真好吃。过去捌互当作是观赏鱼引进台湾，也毋过大尾了后，体长有1米长。最近就几人来，因为人为放养来走抓，已经侵入到各大水库甲湿地，对水域原有的生态造成真大威胁。这种鱼虎真歹，尤其伫咧日月潭的水域，用尾拢无敌人咯。泛滥的程度已经严重危害到原生的鱼种，红讲是潭中恶霸。在地居民甲地方政府联手，用尽办法要来消灭鱼虎。2024年所掠到的鱼球的数量3439尾，甲2023年超过3万尾的数量比起来，大幅减少。也就是讲，防治工作已经有明显的成效。鱼虎除害是毋是剩最后一里路？当地生态敢会当因为安尼慢慢恢复呢？这回来了解。为什么永远抓不完？就是因为鱼虎太聪明啊！怎么回事？好扯哦，被他跑了。这个鱼虎太厉害了吧？我们对日月潭有感情，用自己的力量继续为日月潭保护这一块土地啊。防治一定是不能停止，一旦停止，日月潭早晚可能只剩这些外来鱼种而已。日月潭，台湾面积上大的天然湖，是国内出名的风景区。湖光水色，让人真爽神。也毋过所有恶霸藏伫水底，张着大嘴，光看模样就有够吓人。嘴巴张开可以将小型的鱼类一口吞下。来咸咸的吹气，乌条的身躯，这是来自东南亚的外国鱼类，有个红称作鱼虎，甲伊名同款，都亲像biển虎，险凶恶。这个钩子大它多少？比它大，然后粗度比它粗，结果就被它跑了。已经准备成这样子，还被它跑。大只起来长度会当超过1公尺，就算是特别加粗的鱼钩啊，也无易发。伊的力头真大，让人真歹想袂到，当初伊是互当作观赏的鱼啊，引入台湾。一开始它孵化其实是红色的，我们在猜，可能是因为它一开始进来的时候，它蛮漂亮的，所以会有水族业者他会去进口这个东西。根据统计，鱼虎是伫2016年红记录做日月潭的外来种，因为生性粗残，阁无天敌，渐渐就成做当地食物链的头坎，对于原生鱼种造成真大威胁。目前日月潭有34种鱼啊，鱼虎带头侵入了后，敢若剩总统鱼、甲基绿鱼等等6种鱼啊，是台湾的原生种。原有的生态系已经慢慢失去平衡。我曾经就是还看过什么，那个在日月潭九龙口的岸边有放生团体经过合法申请在那边放养鱼苗，就看到2只将近大概8、9、10几公分的鱼虎，2只超大，应该都是10几台斤的，在里面虎视眈眈。陈大哥是当地渔民，定定翕影片伫网络上甲大家分享甲鱼虎车拼的过程。阮对着这撮掠鱼虎专案的引路人来到伊的村屋，准备甲鱼虎对决。鱼虎的所有欲望基本上就是秋天到冬天之前，它的所有欲望最高。那它所有欲望最高的时候，基本上活饵是最吸引它的，所以我都会先钓日月潭的总统鱼，来就是当成活饵。哦，总统鱼对，这一种大概半斤左右，当活饵最好。活跳跳的总统鱼，得爱细致处理，保持生命力，才有机会让鱼虎来食到。想袂到日月潭的恶霸都爱做好充足的准备。以鱼虎的习性，它不是吃头就是吃尾巴，所以正常来讲，好，我去把我的抓鱼虎的钓组，把它改良成2钩，一门就是靠近，哦，它会吃的头，那我们就在背鳍跟头靠近头的中间，哈，就稍微把它勾下去，哦，然后另一门
它会吃尾巴，所以我们就靠近尾巴的地方，钩尖要朝后，它来吃的时候，哦，它就会打到这个，对，大概像这样子，哦，我们就把它放下去，好，我们就这样子把它丢着。不过前提啊，我还要拿一个东西很重要，这个就是失手绳，我们不能完全依赖这个架竿器，因为鱼虎哈，它来吃越大，它又很暴力。所以它很有可能把这个扯坏。我曾经这个架竿器啊，中鱼之后，它在这样有没有在那边挣扎2下而已，这个就弯掉，就整个被那个拖走。所以整组被拖走。对，那我都会绑一个弹簧绳，好像这个有很长的反波力，就算它被拖下去来讲，我拉这个绳子它就回来。钓定点坑外定呢。这个掠鱼的方式称作放滚，会使使用加强固定规套鱼钓啊，卖使直接用绳啊索连接钓鱼线来水钓。一切准备好势，就等鱼好上钓喽。现在是清晨5点30分，天都还没有亮，相当的昏暗。那些是鱼虎最喜欢觅食的时候，马上就去看前一天架设的陷阱成果如何。像这个时间点有没有？天还没有亮，然后刚要亮的时候是鱼虎的所有欲望最高的时候，所以我们除了放延绳钓的陷阱之外，我们还要加上用路亚钓的话，也很有机会可以就是钓到它。那鱼虎的习性就是比较习惯就是躲在这个岸边有障碍物的地方，所以我们就往岸边丢，跟有障碍物的地方就有机会去中到它。把天色把无光的时阵，经验丰富的歌手决定先草棍来起路亚钓，这是专门用来掠这个粗残鱼种的技术。控制速度，然后因为有的饵哈，每一个假饵都有它的蛹型，那你要去控制它的速度，让它的那个蛹型跑出来。有的适合拉快，有的适合拉慢，像这个叫做踢蛙嘛，它就是要模仿，就是像青蛙一样在水里面有那种它的蛹汁出来，越自然，那鱼虎就会越会想吃，就对了。我们现在主要就是要搜索岸边之外，还有船坞的边边，像这个船坞的边边哈。它的构造底下都会有那个钢铁，那鱼虎都很喜欢躲在那边，所以这是另外一个除了岸边之外可以打到它的机会。哎，鱼虎的换气，右边刚刚那一个是不是？对，那个就是标准的鱼虎的换气。有鱼虎就要看它捧不捧场了。既然那边有换气，我们打那边看看。无听声，无看影，不是换地点继续游钓去吧？也不过就是等无鱼好。化开之后，其实它没有什么声音，可是你就是知道说它这个就是鱼虎在换气。个人决定先等的准学检查放滚的成果。不太对，看一下是不是这边只有一把钓竿？对啊，剩一把。哎，另外一把嘞，被拖下去了吗？钓竿不见了，哎，真的被拖下去了，真的。没事。鱼还在，有绑失手绳，你看我钓竿，鱼还在吗？啊！怎么会这样？哇！跑了！天哪！你看，真的是吃一半。可是你看他怎么闪过钩子的，好扯哦！被他跑了，哦，天哪！这个鱼虎太厉害了吧？为什么永远抓不完？就是因为鱼虎太聪明。如果他们恶霸哪古正哩，在地居民都爱撇步前进，
才有机会抓会到鱼虎。因为它这个比较隐秘，它可以躲在这个箱网下面。哦。然后这个它会产卵，产在那个树枝上面，它是浮在上面。这一个也是它筑巢的好地方，我拍摄到2次。罗浩健伫一个潭，鱼业的工课已经做超过50档。过去佫捌专工饲鱼虎来研究市场，毕竟再生就有影面。今年是沿着潭边走路，然后会寻找那个山凹处，然后因为它都在山凹处筑巢，所以我们这样子来设，那个我们就事半功倍。我们没有算多少个点，但是我们目前抓到的大概，我们有2个义工，一个抓到了大概100只，另外一个也大概100出头只啊。下边减少鱼虎的数量，嘛爱并变将细只鱼虎一网打尽。幼鱼它孵化的时候会有一个护鱼的动作，那整船的鱼球它会聚集在一起，那也才会有所谓的那个现在媒体报道上面的死亡泡泡。哦，那也就是因为这个现象，那我们才思考说，是不是用那个电气法的方式来去做移除？那这样子会不会影响当地的生态、鱼苗的生态？其实并不会，因为你正常1公1母的鱼虎带着鱼虎球的时候，是没有任何的鱼种敢靠近。这台船比较安静，像这种比较安静的船，比较不会导致鱼虎有没有？比较不会惊吓，它的警觉性也比较不会那么高。这个电接上去了嘛，这样有声音有没有？这样它才有效果。它的周围就是前后30公分，有电，而且大部分我们就是把它电晕而已，电晕然后它会浮起来，再捞起来。但是这不好找，今年就比较少。南投县政府在2020年开始，甲当地渔民合作，经过合法的天数申请，在一个潭用电互鱼虎球。去年抓到35000多尾的细只鱼虎，今年敢若刚存3439尾，这敢是代表风地已经有好的成效啊咧。这个问题我们也有跟清华大学的老师这边来做一个探讨啊，他是跟我们表达是有可能是因为我们前一段时间那么多年下来的努力的成果，那我们后续我们明年大概也会持续观察哦。只要因为现在已经假设说已经执行到尾声了，那我想应该还是去保持着它一个数量的控制。对业专家饲各种的方式，也是空手好虾，抓无半只。是讲，阮阁有别种的方式，会当亲身感受。现在上的是糖醋鱼虎哦。在鱼虎日益泛滥的情况之下，日月潭周遭许多餐饮业者也纷纷推出鱼虎相关料理，期盼透过美食的方式来吸引更多游客上门，也吸引更多当地渔民加入捕捞鱼虎的行列。无论是五柳鸡、三杯、用炊的，又或者是将鱼头南当地特产椒笋做成鱼鸭汤，如果他们欧巴经过总铺师煮食，加做澎湃料理。因为它抓很难，所以它抓到的时候，它会都先自己吃为主，所以我们那时候把它拿来料理，其实根本找不到货源。然后后续是因为开始渐渐的越抓越多，因为鱼虎开始泛滥了，所以我们这边可以捕捉到鱼虎量也越来越多，所以我们才有机会第一次接到，就是吃到的时候发现，它怎么那么好吃？所以那时候才把它纳入到我们的料理来做考量，这样子。杜奥杜海的东西，慢慢创造特色美食，更加包括着当地居民抵抗外来渔种的决心。我觉得要消灭外来种最快的方式，应该就是用人去把它吃掉。对，因为它只要变成一道佳肴好吃的话，大家喜欢吃它，它应该很快就会不见了。我们还是用自己的力量继续为日月潭保护这一块土地啊，让原生的鱼下一辈子的小孩子才看到日月潭哦，原来还有什么鱼，不要到时候全部是
外来种的鱼，就很可惜了。防治一定是不能停止，绝对不能停止，因为你一旦停止了，日月潭早晚可能只剩这些外来鱼种而已，没有任何的原生鱼种。继续控制数量，日月潭喜好的风地，敢若已经行到最后一里路。严格包括闸门水库、莲池潭、丁青湖、永和山水库等等的所在，拢各有喜好形影。这种强势的外来鱼种，已经大量入侵各大淡水水乡。掠鱼好的专案，犹原爱继续进行，未当放松。